抱一下我就走。快点，快点！快去快去！他不抱我，他不抱我，快！快去快去！不行，抱一下就走。为什么抱一下？快点，给我充个电吧。不跟你说。家人们他不抱我，你快抱，听到没？快抱！他不抱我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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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这是在快点，快点！你快点，我要去拍戏。快点！快跑！那有偶像包袱哦。去吧，去上班吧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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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唠吧。